接气儿。接电，接这3个。嗯。看你们还如何开机是吧？你挂上去，那一会儿再拍一个。开机以后，先把开关打开。这个是进到次数的。啊。然后这几个启动都按开，然后自动启动就可以了。这个是选的是3次进刀。然后你要是停机的话，就按自动停止就可以。再把电机停了。啊，电机都停了，然后按一下机停，或者把下边开关那个闸捞下来，是吧？对。或者是把下面这个开关按它就行。按一下机停也可以。它就断电。是调木料长短的，然后把这个螺丝松开。把那个形成的挡板，然后移到这边来，就可以，就可以，还有个螺丝这边螺丝，然后紧好了，然后就可以短料。调完这里还有调上面的送料，放料的位置，料盒的位置，然后松开，往这边移一下，就把这里的螺丝松开，往这边移一下就可以。要是换成短木料的话，这个感应开关也要往这边挪一下，它才能感应得到。这个钻孔的深度是调这里这几个感应开关，然后往那边调的话是浅，往那边调是深，然后这个往这边调是深，然后要想浅的话只调这一个。调这几个都调。这几个都往这边挪一下。